从大学知识上追求真理，加强扎实与整体的培育，而不是功利主义。以上是教宗在周五与大学生和老师见面时所讲的话。教宗谈到自己年轻当老师的经验，当时是战后困难的时期，青年们需要正直和有说服力的老师，尤其是在追求真理的道路上有丰富的人生经验。青春年华是求真的好时光，教宗说，为此我热切地鼓励你们不要错失这份触角，这份对真理的渴求，不要忘记教学不是干巴巴的讲授内容，反而在青年的培育上要求领会与探究，你们要在他们内激发那份求真的深厚渴求，那份要克服的焦急，你们将是他们的鼓舞与动力。